是不是死掉的？是不是精神病？哎，你这信号我们肯定听说过嘛？河南郑州过完运了嘛？传染我。你说给谁听？有什么用啊？哎，我破门就晕了，是。哎呀，房子拆了，我们房子让孩子的房子拆了。说现在政策好，好在什么地方？我们还有两家都可以拆的。你呗。还有我们这里。我们公路扩宽了，还两家可以拆。嗯，我们那边已经。就说南路还挺好。我们这里。这我都是老百姓的手续了。对呀、啊。你搁哪都能全。那他说拆就拆的，墙体都平。把那个盖。最起码墙体都平。怎么看啊？他那个道理。我，你再说倒没啥了。哪是家里老家房呢？全部强行拆的了。我们那不强行。能干嘛呢？买不起，买不起，随便你。你上哪住？你上后天你住，人不管。不管。我跑安徽三千块钱。房子拆了，把路管了，人住人三年瓦房。最起码你敢住的地方敢买好，你再敢扒掉。你强行敢扒掉，你没经过俺同意，你这能合理吗？这个。我后边三年瓦房。对不起，四间瓦房，前面四间平房，一共赔8万多块钱，连9万块钱都不到。你再买房再贴钱是吧？啊，再买房贴钱我贴不起，所以你不出来打工，还有小孩上学，你怎么办？你负担太重，我每天晚上不喝点酒睡不着，必须要喝点酒。你干嘛呢？你又不会上网，你又不会聊天，你没办法。我打电话到县里那个咨询部，啊，你找你当地政府，我找当地政府有没有啊？当地政府书记跑的了，又换来的新书记不结账，哦，你有没有？没有，你对哪反应啊？嗯，天下乌鸦一般黑，嗯，有人就管了，你要有人多赔你点钱。多赔钱啊！多赔钱！我后边瓦房，前面平房，他给我前面调给后边算主房，赔450一个平方，就主房的赔450，不是主房的赔400一个平方。我们那600了，我们那不管，当你给你带去信叫你签字，你不签字。管了你早晚签字，早晚就给你放了。我住边了，给我上一次来了，房子又盖得好，又发的。我老婆一直哭一个星期，我你哭能算什么事？哪个来理解你？你哭没有用，妈我都怨念你，我不如死，妈也死了医疗费。哎，小孩我也不管，就还因为小孩没成家，他上学嘛，要不，哎，你要是来，没有房住，没有窝灯，跟家里还给拆掉了。你要不拆迁，那都无所谓，对吧？闹好，哪怕土墙了，你有窝灯，没有窝灯哎，打溜球，跑完回住的，房租费我也付不起了，我住给一年我就准备个机子，什么零碎东西，十个外，给塑料布盖上，算了。师傅，这个有啥活你就喊我啊。好，别管了啊。我明天得回家了。嗯。明天得回家。明天回家吧。我同学父亲死了，打电话给我。谁的父亲？我同学的父亲。同学父亲的朋友啊。我们处理要好的。嗯，要好。今天晚上打电话过来。我再难，我得回去。那我肯定想给你多赚两个了，俺们就怕听懂。你要没跟他说话了就卖吧。都是在讲，都是在有没讲的？你讲不讲？你住都没有地方住，你借住那住。